欢迎回到关键51区。过去这一个星期呢，可以说国际民航界的这个天空非常的不平静。志强，你是开飞机的，是我们看到。居然在一个星期之内有3起在准备 landing 的时候呢，发生了迫降或者整个坠毁，断成3节，然后甚至造成人员的伤亡。就开飞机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常就知道你要起飞要降落都要我们系安全带，它到底什么地方，到底为什么这个时候最危险？好，现在因为气候变化更剧烈的时候呢，就变成说这些民航器、这些航空器。在起飞降落的危险因子会增加了很多。就在前2天，昨天的时候呢，俄罗斯有一架客机啊，这是 Tu-2栋式这个客机呢，所属的是弘毅公司哈。它呢早上的时候载了大概近100名客人，飞到捷克之后呢，下午的时候空机回来。那空机回来之后呢，在这个冰天雪地的这个气候下呢，因为风又非常大，所以造成它冲出跑道，有造成2个人的死亡。各位可能不晓得说，这个飞机在落地的阶段的时候，我们这个所有的这个步骤都要按照你程序，因为飞机不能停，有速度哈，都要陆续的要下降这个梯度。好。他们现在已经心防松懈了。第二个呢，俄罗斯塔台告诉他们说，天气非常不好，而且是有大雪的天气，而且跑道上有非常多的积冰，所以你必须要在空中待命。据说他们在天上已经磨蹭了1个小时的时间，1个多小时时间。最后呢，机长忍不住呢，硬跟塔台讲说，不行了，我要落地了。可能是油不够了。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情况就是说，你风大落地的时候呢，这个时候你必须要逆风，所以这时候呢，最后到跑道阶段的时候，你要可能会这个地方因为风大，所以你的这个我们讲的 end point 这个瞄准点会在跑道的前方这个地方，所以它必须要怎么样？要把头抬起来，抬起来之后的飞机有速度。它可能就怎么样？本来是在这个跑道头要落地的，它可能一抬起来，我们讲一抽起来之后，它这个前进的速率呢，就变成它落地的时候呢，它要仰转，就造成它这个跑道的后面的距离就不够了。所以画面当中我们看到，就是当时这个行车记录器拍到从右边撞出来的，就是刚刚在俄罗斯准备哇，你看它拉不上来就撞出了跑道，撞到马路上面来这个画面。对，这个就是很恐怖的后面这个一连串错误造成。其实飞机在降落期间最怕什么？最怕是大型客机。怕侧风跟怕这个尾风，好像这个我们以前在飞的时候，通常都在模拟器里面飞了哈。我们侧风通常大概是最大到30到35节。其实你可能不知道，像我以前主飞是飞77巨无霸，这么大的飞机要落地的时候了，落地的时候怎么飞呢？我们所谓的楔形法，如果风非常强的时候，我们必须要顶着风这样飞，哦，就是这个地方要整个侧的风，就要到落地的情况的时候呢，我们这时候要把舵一蹬。往正常的方向一蹬，把它恢复到正常的这个轨迹之后，才可以落地。如果这个阶段，如果你偏离的太多，或者是不在你这个轨迹上的话，这个时候最后就怎么样？这要重飞，绝对不能再飞。你看就像这个上面写的一样，对，飞机都一直侧飞，你看它根本就落不下来，它怎么知道？最后到阶段之后，它只好怎么样？不是硬飞下去，而就是要重飞，重新再来一次哦。所以其实香港的很多启德机场以前也是一样，或者是像日本很多的机场。这时候，这个阵风非常强的情况下，都要做这种模式的这个楔形法这个起飞跟降落。所以，现在像西班牙这个毕尔包机场，它在25号就发生了像刚影片上讲这个情况。这个起飞的时候呢，它飞的起飞本来是应该是要沿着这个跑道的方向走，但是因为侧风太大，它必须要起飞阶段，它必须要压着这坡度，要朝这个轨迹去飞，然后呢，要赶快的这个脱离这个险境。由在落地阶段也是一样，如果落地阶段你这时候如果逆风太大，当然，如果它没有超过限制的情况下，那它怎么会像是机翼在跳舞、在摇摆？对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刚刚讲了，如果侧风来，你必须要压到副翼，这是机翼方向哈，要迎这个风面，让这个飞机能够保持它的轨迹是在这个运行的这个跑道上面。如果你没有这样做的话，它飞机就越偏越开，那根本就不用落地，就直接重飞，重新再来过一次。所以其实这个侧风，这诡异的强风对这个大型飞机造成非常大的影响。但是呢，只要在飞行员可控制安全范围之内，落地都没有问题。好，祈岳。你带着这个很多的团，很多的机会，带着朋友全世界到处跑，来告诉我们，搭飞机我们当然是不希望搭到任何紧急降落，甚至到迫降这样的地步。但是一个机长要做出决定说我要紧急降落，我要迫降，那有很多千百种理由。你听过最瞎的是哪一种？在很多的时候，迫降是一个安全的措施，是不得已的，是为了保护乘客的安全。可是呢，有些真的是很扯的理由，像这个的话呢，这个约旦人他去埃及玩的时候，就他买了一条
那个埃及的眼镜蛇哦，这种蛇很毒哦。这种蛇的话，3小时可以毒死一只大象，成年人咬到15分钟会丧命。那这不没命了吗？对，结果他呢，居然把这个蛇想说呢，把它藏在他的随身包里面，他带去科威特把它卖掉，走私过去。他没想到他要活命啊！对，结果他就把它放在行李的随身包，偷偷带上飞机。是，他不知道怎么混过安检之后，结果那个蛇呢，竟然咬破了行李袋，要跑出来。他看那个蛇要跑出来，很紧张，要赶快把蛇塞回去。结果呢，就被蛇咬了。蛇被咬到之后，蛇开始乱窜，就像那电影里面有一个飞机上有蛇这个情节，说乘客大声乱叫，机长马上紧急迫降，就迫降下来之后，他马上被送医院。这个是一个非常扯的一个飞机迫降案例。后来他也受到了埃及的这个警方的那个处分，因为他已经违反了法律哦。刚果的内陆段飞机，它是这个呢，是因为飞机上出现了鳄鱼，结果飞机整个坠毁。这故事也是非常的离奇，因为他从刚果的首都起飞，要飞他们的国内线另外一个省份去，结果有一个男子的话呢，他买了一条鳄鱼，想说要运到那边去，结果把鳄鱼放在随身包里面，一样就带上了这台就是21人坐的这种小飞机，这个是满座。这21人坐小飞机就飞之后，这鳄鱼也咬破了行李袋跑出来，结果大家一看到鳄鱼，吓到空姐呢就开始跑去这个驾驶舱跟机长讲说飞机上有鳄鱼，结果大家一看到飞机上鳄鱼的时候，所有人呢通通往机舱去驾驶舱那还跑。得了？那个平衡就有问题啦。对，没有错。像飞机，它如果说你配重失去平衡的时候，飞机就会失衡，结果一个飞机失衡，造成整个飞机直往下栽下去，哇，飞机就失事。飞机失事之后，原本人家以为说这个飞机是不是因为燃油或者机件失事的，结果因为里面有一个妇人，她奇迹似的呢生还了，生还之后她受重伤被救活之后，她告诉大家说，因为当时她看到飞机上有鳄鱼，他才说出了这一段。更离奇的是，这个鳄鱼呢，也在空难当中，它也幸存下来，就空难它也没有，鳄鱼也没死。就大家一知道这个原因之后，就把鳄鱼呢用大刀把它砍死。这是鳄鱼，因为呢它害死了整台飞机。但是最后他们最扯的是这个美国 UA 航空，因为有人在上面放臭屁，结果才迫降。原因是因为呢，大家怎么突然闻到那个火柴的烧焦味，想说是不是有炸弹，所以赶快机长呢就要通报，赶快迫降之后，所有维安人员通通上去。